哎，干嘛？你看他这，我就算给他压力的过程，我抓着他，他在反抗的时候，我也不能放开他。哎呦！来，你现在往那边走，你看，我看他叫不叫？那他能叫到什么时候停下来呀？起码最少2-3分钟叫得到。2-3分钟。那你过来，我试一下，我靠近那个地方哈。也会，我们阿姨去看毛小孩也会啊，都会。这样。我试一下啊。哎呦！那你平时怎么纠正过吗？我就吼啊，打呀。吼打啊，直接让他闭嘴。啊 ，OK， 这样子。你看我怎么？但是没好作用。哎！哎！干嘛？你看他这，我就算给他压力的过程，我抓着他，他在反抗的时候，我也不能放开他哈。等他冷静之后，我再放开他。啊，不然以后他是觉得他在反抗，你才会不弄他，他以后会越来越反抗。哎，别动！啊，我再来哈，这谁叫我叫弄谁。你这样子，你刚才假装给他逗猫粮。嘿！他知道。你给我。来吧。怕了。来，给你吃一口春椒。韩月，韩月过来。他爬了，躲起来了，在桌子上面。这种问题都很简单啊。就是你得传达清晰，让他理解到是为什么会得到这个压力。他不是说，哎 ，no， 你那么轻拍，当然我打的可重了，我手都打痛了那种的。但他们可能皮太厚了，感觉不到。气势要够。然后你看啊，就是像我刚才去给他压力的时候，我薅住他两边的皮，我使劲转，他也会。我之前是拽他们胡子，我有个朋友跟我说拽胡子。不是什么压力都是不重要，什么压力方式不重要，关键是你得让狗感到害怕。那如果他都不怕，你这 no 不行，你这打他还得继续保持他兴奋的状态，那是没有任何意义的，他反而会越来越严重。他早就适应了这个压力的，所以说我们要去给压力的时候，一定要气势够。哎，这种感觉啊，你看他都要躲，他要跑的那种感觉才行啊，不是说你这吼他还继续保持兴奋状态啊，一直汪，那是没有意义，懂吧？来，你现在再来，你来按照我说的流程做，来，比如你去拿，再去开那个门啊。这什么斗不过来了，我跟你说。小伙伴，你真可爱呀，小伙伴，你好乖呀，小伙伴不敢来了他。我跟你说，他现在要叫是由你去纠正他啊，他哭，我觉得你要纠正也是可以纠正的。就是如果说我们现在先纠正他叫的这个点，因为他已经知道他不敢叫了，已经不敢叫了。他不敢叫是因为我现在在这儿。对。不是说他在你面前不敢叫。他们已经不敢过来了都。你如果是平时我这样把他抱出来的话，颠了疯了一样的，疯狂扒我的脚，然后疯狂的叫，疯狂的跳起来咬。关键是你要抓取准确啊，就抓取到他叫出来那一瞬间。就是他现在不叫。那一瞬间，你得让他理解到哪个点会得到这个压力。只是因为我现在在这儿，他没有心情，可能不敢叫。对 ，no。他出来了。还好没有攻击性，还好。对，猫下来一般不得攻击，他不敢，他打不过猫。试一下出门之后，如果看到狗之后它叫怎么办？其实跟这个原理是一样的，只是说在外边的情况下呢，你要换一种压力方式。那你把牵引绳给它套上。你看啊，像这种叫啊，你都是必须不光是吼，弄到它身上，缠到它身上去，一巴掌给它扑过去哈。你不要光吼，你吼它早就适应了这个压力了。我感觉它像不怕痛，每次它其实看到狗了之后，我就直接这样把它勒，这样勒过来，但它完全没有任何感觉。我给你教一下。那比如说啊，就牵在外边的时候，它在你的身边，它看见了狗啊，或者是看任何吸引它注意力的事情，它都可能出现乱叫的情况。那它叫一样的啊，刚才我说给它压力，哎呀，就是一把就薅住它，然后去给它压力。但是你在外边的时候，你说勒住它，它也是一种压力，但是这个勒着可能你会心疼，可能这一样的一个原理，抓住任何你不想要的点，一样的就跟它刚才那个场景下叫一样，只是说换了一个场景而已。只要它一忘，嘿。这种感觉这个绳子呢，你看啊，是放松一点，一个寸劲儿往后扯吧，这种感觉。你这是扯一下，那如果他特别兴奋，
一直连续拽啊，降低他的兴奋度，必须得让他冷静下来，懂吗？也就是让他明白，在你的身边这种行为是不允许的，但是原理是一样的哈。抓住任何你不想要的点，及时的去传达，用你的口令去吼出来，比如他一望，嘿，一吼，再扯，打。来，你自己操作一下。来，比如说他现在在乱叫了，啊，这样子哦，懂了。对，那你再动。这还是不动呢？不是你就练就行了。我看一下对不对，不用等它出现问题再去纠正。那你看这个力度，其实我觉得还是轻了。你这要对，就这种再扯，哎对，只说平时走的过程他不是面向你，他的头是朝前面的，那你就手就是往后摆臂，懂我意思吧？往后摆臂就是对，就这种感觉，就可以连续的大连续扯。那扯了你扯他的时候呢，他必须要停止他现有的这个兴奋的状态，你懂吗？你不能说是你在扯的时候，他还得就想过去跟别人玩啊，想跟别人干架这种，那就状态不对，懂吧？懂了。啊，他一般会在哪些地方尿啊？桌子底下。尿，然后就是有的时候他有时候就是这个沙发找啊，然后还有会在这里拉屎还有我们卧室的那个冲澡池。OK。那你再把门关上，来个音响吧，卡水这样子吃掉。两只狗睡呢就是恼火啊，把它一起放水吧。行了，尿完之后再说话，说口令鼓励哈。好狗说口令，哎，像你之后啊，就是找吃的，对。糯米，对。哪里，好棒呀！对，就及时一点，清晰一点，那它之后会越来越快。其实它进去也挺快的，它进去一下就排了，就尿了。还没有4个。OK， 那咱们现在再带它进去拉屎。我怎么接受？不要动，你这会儿动可能都会打断他的想法啊。拉完之后，一样的，就跟刚才排小便一样的。好，走，换他，快点，走，哎，对，对，这个情绪很好啊，就让他感受到你开心的情绪。那这个时候，卡雷这一次的训练就结束了啊，然后一会儿再带他过去，不断反复的带他过去，只要你奖励及时，那他以后会越来越快，这个流程他就理解了，懂吗？来，下一只，再试哈。来，过来，尿尿。别尿了，尿完了，好说口令啊。好可爱，唐嫣，好棒呀，唐嫣。去找吃的，快！哇，唐嫣好棒呀！快过来，唐嫣。一位，唐嫣，快给你，好个。哎，走，还要拉大便的话，走，又带他进去。唐嫣，哎呀，你拐他嘛，拐他，来，唐嫣，走嘛。在这个等的时候呢，我跟你说一下，避免排便一定不能有的几个事情啊。第一个事儿呢，就是不要在这个厕所的区域单独的关它，在厕所里边呢要陪着它，目的是为了及时的去奖励它，让它能够清晰的知道咱们来到这是干嘛的。只有排了便之后才能这个出去，然后获得食物奖励。那第二个不能有的事儿呢，就是不要在这个厕所的区域给它任何的压力。那比如说你在厕所里边给它洗澡啊，或者是它去翻垃圾桶啊，或者扑你扒拉你啊，这种你也不能去吼它，因为这个时候会让它害怕。害怕的话，它就会不敢排便。那不敢排便，有紧张的情绪，它就会不敢排便。那这个时候会影响训练，那你等半天它也不敢拉。那第三个不能有的事儿呢，就是不要从现在开始，它在外边任何地方乱拉屎尿的时候，一定不要去给它任何的压力。你吼它去打它，它现在理解不了，它会理解成拉屎尿是个错的事情，并不会理解你这个地方是错的地方啊。那会导致你带进厕所，它半天不敢拉屎尿，你一走开它就拉了，懂吧？第四个不能有的事儿呢，后边你从远处把它往这边换。那现在其实还好，你换它都会过来。那后边你换它，如果它不过来了，可能你已经违反了我前面说的那几个点了，所以它比较排斥跟着你来这个厕所，或者你排斥你这个人，懂吗？到那个时候呢，你不能说是继续就一把给它薅过来，很凶的把它拽过来扔进来这种感觉啊，你可以返回上一步，或者拿点吃的让它闻一下，但是拿吃的逗它进来，你不要在它进来之后马上给它奖励，你可以等它排完便再奖励。
不要动，不要说话。说好，走，好狗长远，快来，走，好狗，好狗，好狗，来，快过来。哎呀，你的好狗。就多次反复的哈，一份儿，2只狗训练就是这样，麻烦一点。点赞关注，学习训犬知识。